我都60了，好不容易有了二宝，家里情况你也知道，你看。老婆，我们以后还有机会，你要大度一些。你留下来照顾你弟弟吧，我的孩子我自己带。妈，我赚钱养你和弟弟。孩子养大了一些，可以去扫大街赚钱了。你好好在家，妈妈去洗碗养你。毕业了去做你想做的事，妈妈去送外卖支持你。我成为了知名企业家，赚了很多钱。妈妈辛苦了一辈子，要给妈妈住最好的。妈妈都累憔悴了，要给妈妈穿最好的。宝贝身体终于调理好了。这个年纪生孩子真是没了我半条命哟。儿子真懂事。妈，这是最近赚的钱。长兄如父，你以后有事就找哥哥。妈，弟弟的学费钱我来赚。老大从前就是没上名校才吃亏，小儿子要上名校。弟弟，哥哥给你带零花钱回来了。你以后一定要照顾好弟弟，妈时日无多了。我长大了，妈妈可以追求自己的幸福了。哥哥年纪大被裁员了，你要省着点花。我怎么会有你这么差劲的哥哥？亲爱的，我们复合吧，女儿不能没有爸爸。